晚饭去，6:09了。看看我饭前的血糖怎么样？今天血糖值8.8毫摩尔每升，请打开先锋鸟 APP 查看数据。今天饭前血糖8.8，好高好高。我这一会儿嘴不停，吃了不少零食。算了，高就高吧。准备吃晚饭了啊！今天的晚饭就这几个小菜，这是一个鸡肉，然后一个狮子头我跟我老婆一人一半，然后这个是花菜，一个豆芽，一个豆角。这是我的米饭，今天晚上少吃一点。刚才的饭前血糖8.8太高了，不吃那么多了。现在6:27，开吃。下午的时候临饭前吃了一点那个柚子，然后吃了一点反正吃了点零嘴，然后就导致这个糖正好赶到了饭点8.8了。这个是狮子头。其实到现在我肚子都不饿，有点撑撑的。厕所怕，我自己一个人上厕所怕。不用害怕。绿豆芽。豆角。这个是鸡块。花菜。好，我专心吃饭了。我也专心吃饭。吃完了，我的吃饭时间结束了，米饭也吃完了。今天米饭吃的少一点，现在是6:49。这一个花菜，我女儿现在终于吃花菜了。那点花菜我等一会儿给我女儿慢慢让她吃。我的吃饭时间就结束了。我的餐一时间到了，现在是7:32，我是6:27开始吃的，吃前8.8。血糖值6.2毫摩尔每升，请打开先锋鸟 APP 查看数据。餐一6.2，从8.8降到6.2了，就是我正好的时候是叠加到我8.8的那个高峰点了。等一会儿看看餐二吧，餐二应该会到7点几，还会升上去的。我的餐二时间到了啊，这个是录视频的8:36，给大家看看。餐一是6.2，吃饭前是8.8的血糖。血糖值7.8毫摩尔每升，请打开先锋鸟 APP 查看数据。这个是餐后2小时7.8，也是达标了啊，达标是达标了。手环上面的时间是8:36，4900多步。其实我今天还没有跑步，我准备10点钟去跑步。这现在是7.8，还是挺好的。到时候跑步的时候再录个视频吧，给大家看一下。